40岁以后，警惕3种新冠后遗症，关键时刻能救命。怕记不住的可以收藏起来慢慢看。第一个，心血管综合征，平时感觉心跳过快、心慌乏力，甚至呼吸困难、胸闷胸痛，这可能是病毒引起的心血管系统异常。日常要避免过度劳累，必要的时候需及时就医。第二个是呼吸系统综合征，许多朋友感染以后，嗓子干痒、犯恶心、有异物感，咳不出来、咽不下去，还出现持续性的咳嗽、喘不过气，甚至觉都睡不着的情况，特别难受。辩证后为阴虚痰热后，可以使用国药准词的蔓延宁代泡茶当茶喝来调理，帮助养阴清热、消肿利咽、化痰止咳。第三个是肺栓塞，死亡率很高。如果单侧小腿疼痛、肿胀伴随呼吸急促，休息后不能缓解，是一定要赶紧就医的。您记住了吗？